这是谁家的孩子？怎么乱叫人婆婆？妈，她是我女朋友。阿亮，你这女朋友怎么回事？上来就喊婆婆。妈，是我让她这么叫的。阿亮，不是妈在这边说你要处对象，也不能随便找个女孩子。妈，我哪里随便了？她聪明又乖巧，你肯定会满意的。你每回带女朋友回来都这么说，哪会见你成了？这是我发誓。 他是最后一个，我已经见过他家长了。你，真不让人省心，做事情从来就是想怎样就怎样。哎，好像不太喜欢的样子，我都说这样称呼太快了，都怪你。好了好了，不知道他今天什么原因，我在想办法。哎，双双阿芬他们都不在家，先找一个人商量。婆婆，你在干嘛呢？我想你了。双双啊，外面玩的开心吗？ 嗯，婆婆，你看这边风景可美了。阿亮，这么乐天，阿姨要去果园，我们去给她送帽子和水吧。哎，还是你有办法，走。好。妈，我和琪琪来给你送水了。不。阿姨，我和阿兰兰就行了，你先喝点水去旁边休息一下。不用了，随便放那就行，也没多少。妈，阿姨，你多喝水哦，我们先走吧。阿姨，我们先走了。嗯。刚才那个是阿亮的女朋友吗？真漂亮。是吧？这就对了，阿亮也老大不小了，该找老婆了。阿亮这孩子翅膀硬的，管不了了。 这孩子看起来挺乖巧的，你怎么偏偏眼睛猴盯他？你都不知道，这女孩子第一次见面就喊我婆婆，你说这像什么话？阿二，人家第一天过来你就嫌弃他，如果实在不放心，你就试探试探他。怎么试探？阿二，我跟你说。 阿妹说的对，回去安排她多干点活，看她愿不愿意。 这些都是你收拾的？是啊，反正闲着闲着，我就把屋子打扫一下。闲着呀？那您就帮我把马桶也刷一下。阿姨，我已经全部刷得干干净净了。哦，那阿亮呢？哦，他去洗澡了。啊，你帮我把内裤拿一下。哎呦！ 这是谁家的小孩？小朋友，你这样的行为很危险的，知不知道？这么凶，看来也不怎么样。今天打到了是姐的脚，那如果打到眼睛呢？这样是很严重的，你说对不对？你谁呀？我家的小孩用得着你教育吗？哎，哎，琪琪，你干嘛了？怎么不开心啊？没什么，我去厨房帮阿姨。 我把他送车站了，妈，你还是接受不了他，他还是先回去吧。什么？你怎么想一出是一出的，你要我说你什么好呢？哎，妈！啊，阿姨，你怎么来了？丫头，你想明白了没？ 作为过来人，我要慎重的告诉你，婚姻是一辈子的事情。我希望你考虑清楚，不要一时的冲动。妈，你就放100个心吧，我的眼光。你闭嘴！我要亲口听我儿媳妇跟我说。阿姨，我考虑得很清楚。阿亮虽然有时候不太成熟，但我知道他就是我的选择。我。
很确定。傻孩子，既然你们这么坚定，我也不会委屈了你。这个手镯就当婆婆给你的见面礼。不行不行，这个太贵重了。你想清楚哦，收下这个手镯可就得喊婆婆了。婆婆，哎。小龙虾长在这么红肿的地方，能吃吗？怎么不能吃啊？处理好了，可是一道美味呢。听说里面很脏，我可不敢吃。煮熟了就不会的，你不会害怕小龙虾，不敢抓吧？这么小只，我哪里会害怕？我就是不喜欢吃。婆婆，够了吧？我们回去吧。我再抓点，你先回去吧。那你不要抓太多了，早点回去。好。小龙虾有什么好吃的？嘿，阿比，你这是要去哪里？我去买小龙虾呢。那刚好这些我刚抓的给你，你就不用去买了。哇，这怎么好意思呢？都给我了，那你呢？我不喜欢吃，今天正好没事，我们一起出去逛逛。好呀好呀，那我先把小龙虾拿回去。嗯，那我回去拿一下包。嗯。阿媳妇，你这是要去哪里呀？婆婆，我去街上随便逛逛。哦，哎，那你小龙虾呢？我送人了，你少煮一点，够自己吃就可以了。我走了，婆婆。哎，算了，阿媳妇也不喜欢吃。阿碧，你走吧。走。阿梅，这些小龙虾给你煮。不用了，我阿媳妇刚买了，你自己拿回去吃。这样啊，那我送给阿明仔。快拿走。看着这些秘密妈妈就烦，真搞不懂我儿媳妇为什么喜欢吃。阿梅，你儿媳妇喜欢吃啊？对啊，你是不知道她天天唠叨着要吃，烦死了。那这些更应该给你了，留给你儿媳妇吃。给她干嘛？一天天的一点小事都做不好，再说了那不是还有吗？你呀，婆媳之间是相互的，得先有好婆婆才有好儿媳。当婆婆的不能只顾着自己，也要多为儿媳妇想想。看着都怕，我又不会煮。你呀，真的是，我帮你一起煮。珊珊，你看这件好看吗？嗯，好看。那就这件了。嗯，好。先把它清洗干净。爽爽，你不是不喜欢吃小龙虾吗？怎么还买调味料呀？我婆婆喜欢吃啊，所以就给她买了。你对你婆婆真好，要是我婆婆也能对我这么好就好了。那是因为我婆婆对我也很好啊。真羡慕你，可以和婆婆处成吗？爱都是双向的，你对她好，她也会对你好的。嗯。你怎么买的东西又放回去了？我也给我婆婆买一点她喜欢吃的东西。阿媳妇，我做了你爱喝的奶茶，尝一尝。婆婆，小龙虾呢？那小龙虾我送给你舅妈了。啊，配料我都买了，你自己喜欢吃怎么不留一点啊？哎呀，你那个舅妈你也知道，我就是想让他们婆媳俩相处得融洽一点。我自己想吃，下次可以再去溪里抓。姑姑，
今天谢谢你，这是我婆婆叫我给你们端过来的。你今天跟我婆婆聊了什么呀？她今天居然给我做了小龙虾。也没聊什么，其实你婆婆她呀是典型的刀子嘴豆腐心，有啥事你别往心里去。嗯，我知道了，以后我会加倍对我婆婆好的。嗯，舅妈也会对你更好的。那我呢？我也对你更好更好更好的。